好，今天大家有聚焦到一个花边消息哦，就是比尔盖茨爆出了这个离婚竟然有内幕，是不是外遇了20多岁的俄罗斯嫩妹哦？那他所以才会遭到这个之前这个有人家被称为什么淫魔的这一位来威胁爆料啊。他是在2021年的5月份的时候跟梅兰达结束了27年的婚姻哦，但是当时没有透露出来离婚的相关消息。知情人士就讲说，他是跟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正妹天才美少女这安东诺娃有产生了婚外情哦。那他现在目前是现居在美国。那已故的这一位被称为这个是淫魔的这个美国富豪爱普斯坦哦，他生前就威胁过比尔盖茨，要求他说以数十亿美元来投资他创立的这个风险创投基金哦，否则就要公开他这段婚外情。那比尔盖茨的发言人的回应也很妙哦，他说这个爱普斯坦曾试图利用过往关系威胁比尔盖茨，不过没有成功。那是不是等于默认了有这个婚外情哦？所以这样的一个俄罗斯的一个天才少女的角色哦，也被大家讲说啊、是不是开始因为他这个比尔盖茨比较轻中嘛，所以要开始爆出这样的一个相关消息查水。水表吗？因为他之前有讲过，就说美国永远无法阻止中国大陆拥有晶片哦。他说我对这个美中关系感到失望，甚至呢，他还讲说中国的崛起是世界巨大的胜利，是不是美国不爱听了，所以开始有这样子查水表的后续哦？那当然，人家讲说俄罗斯的间谍也是很厉害的，过往大家都有印象说这个智商162的这个俄罗斯这个美女间谍安娜哦，那他其实还迷倒了英国啊。美国啊，这些达官政要哦，那其实他据信是这个 KGB 的成员，还精通俄语啊、英语、德语、法语这些语言，还拥有经济硕士的学位。先在这个英国跟这个英国人结婚，在伦敦这边哦取得了英国的工作资格。后来到了什么银行啊、航空公司、避险公司之后呢，就是离婚，然后转往了这个纽约，然后经营什么线上不动产啊，然后因此结识了很多的企业家富二代啊，甚至还运用人脉取得了一些敏感资讯哦，用什么隐形墨水、私人网络、摩斯密码这些方式传回俄罗斯，后来被 FBI 掌握到，就开始监控哦，那甚至还逮捕。那后来美俄换球之后，安娜回到了俄罗斯哦，还受到了这个英雄式的欢迎。所以这样子，人家就对比过来说，哎，这一位这个俄罗斯嫩妹会不会也有这样的背景，或者是说，就单纯这个比尔盖茨因为一直讲中国的好话，现在美国看他不太顺眼吗？那我们来看一下中国大陆哦。现在这个科技反制裁正式启动了，现在中国大陆封杀美光哦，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个国家互联网资讯办公室正式宣布，对于这个美国最大记忆体晶片厂美光的产品，他说存在网络安全的隐忧，所以大陆的境内现在开始停止采购。美光的发言人说会继续跟这个中国当局进行讨论，目前还不会提出申诉哦。不过你可以看出来，这个大陆跟美国现在科技战再起啊，现在南韩是不是渔翁得利哦？因为现在美国呢，去美化，就是中国大陆对美国去美化的意图明显，所以现在开始转往三星跟海力士，因而受惠吗？还有很多哦，开始在多地的公安已经开始要求，哎，你如果手机里面你不是美国在进 TikTok 吗？现在大陆现在反过来，对于 WhatsApp 跟 Twitter， 甚至是英国的 Telegram， 现在开始有一些就说，哎，是不是应该要求卸载啊？就是比较办理嘛，你打我一拳，我回你一拳而已嘛，就是。不用跟你客气了。那再来我们看一下中国大陆的科技哦，现在这个自研图出路，现在他们的这个卫星要力抗马斯克的星链哦，这个是中国大陆的民营企业叫做北京天兵科技公司哦，试图发射研发一个可以部署多达60颗卫星的火箭，与 SpaceX 用来发射星链的这个猎鹰九号承载量是相当哦。那现在北斗卫星有多厉害呢？有这样的一个例子哦，说山东有农民哦，靠着北斗的导航，全自动运行无人辣椒播种机哦，一台机器一天就可以播种50米哦，超央百米误差只有2厘米哦，所以就看出来哇，北斗也蛮厉害这样的一个定位的作用。那华为还继续在招天才少年，年薪大概会到200多万，那还聘了2名俄罗斯的00后的这样的一个天才少年。所以中国大陆对于科技的摩拳擦掌，就是好像要跟美国正面硬碰硬了嘛。首先我们来请教亮哥，这个俄罗斯这两个人没有关系啦，这个米拉安托诺娃
阿德罗马是2010年在一个桥牌赛，然后认识了那个叫那个比尔盖茨了，比尔盖茨后续有跟他约会，那这个爱普斯坦啊，爱普斯坦是2013年就认识这个女生呐，然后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女生想要成立一个桥牌的网络平台，然后爱普斯坦说他可以帮她募款，那结果就你知道这个家伙吧，就知道了他跟贾伯那个跟比尔盖茨有约会，然后他就跟比尔盖茨募款，说他要成立一个基金呐，一个慈善基金啊。那他一开口就是叫比尔盖茨要捐几亿美元呐，那比尔盖茨拒绝嘛，所以爱普斯坦就跟贾伯斯说，不是跟比尔盖茨说，那我要爆料，我知道你跟那个女生有关系啊，就这样要来威胁他了啊。那比尔盖茨没有理他了，就是这样。对。不过比尔盖茨后来跟那个俄罗斯女生这个事情也见报了啦。我不一定是爱普斯坦爆料的啦，应该是你一定会被发现嘛，又不是只有一次啊。所以他那个绯闻是真的啦。那可是是不是他跟那个他的老婆离婚的原因啊，这个不一定，因为贝尔盖茨可能不止跟这个女生约会，你都知道了，这个有点复杂了，没有证据，不是只有这件事啦。那我只是跟你讲说，这个会见报是因为扯到了 Epstein 嘛，那 Epstein 就是一个邪恶之人啊，后来2019年在监狱自杀啦，对不对啊？那类似这个俄罗斯女间谍这种红雀啊，这种人可多了，这绝对不是唯一的啦。不过我是惊讶到他的智商有162这样啊，比科居然比我们科批157还高啊，这个令我注意到这一点。这个本来就是他有一个特殊的训练班，你如果看过那部电影你就知道了嘛，就是 Red Sparrow 啊，那部电影啊，那里面有很多女生都是很厉害的，所以我不会太惊讶了，那中国大陆当然会有一些科技逐渐崭露头角嘛。那低轨的卫星的发射跟布局本来就不是很难的科技了，所以我认为你说那个星链计划，中国大陆可以发展出它的版本，我不会太意外，那至于运用北斗啦、无人机啦，来制造出各个行业的应用的工具，这也不意外，因为最近巴西在举行那个农业技术展，这是全世界数一数二的，那大卖的就是大疆无人机，就表示巴西也要开始引进了嘛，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应该是预期中啊，因为本来无人机就可以运用到非常多的领域了，那农业是最明显，而且它不只是可以侦察，而且还可以代为做播种嘛，还有其他撒农药啦，很多功能啊，所以并不意外了。好，刚刚很多观众留言说这个是母，我念的是母，只是鼻音有点重，我没有念米啦，我是念母母。好，我好好念一下。好，再来下一位是要问汤老师吗？可不可以给我要当老师？这个中方现在拿这个美光来开刀啊，那我就觉得他的这个。理由呢好像我们都似曾相识，这不就是美国来打压华为的这个理由吗？他说什么呢？这严重的网络安全问题隐忧，这个不就是到这种东西呢是可有可无的啊，意思就是说，我说你是这个有网络安全的问题，或是影响到国家安全的问题，你就有，我说没有你就是没有，这个就是一个非常主观的一个认定啊，那这个表示说中方现在开始反击了，而美光呢，美光是全球第三大的这个 DRAM 啊，这个厂，还有全球第五大的 NAND 的这个晶片厂，那所以说它在中国大陆的市占率其实还算是蛮高的啊。那如果说你真的要走上这一步的话，那当然中方那边它有很好的啊这个事先事后的啊这种考量，意思就是说，如果真的走上这一步，那是否？会跟美方的这种跟包括晶片战呢、包括这方面的科技战呢、会更进一步的啊来向上发展，而这个呢对中方来讲呢、其实它只是一个开端而已，未来它还是要看你美方你有什么样的作为，
你有什么样的作为的话，他可以随时加码或还可以减码，啊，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新的情况。而这个对于全球的影响是什么呢？就是一个全球化要进入两个半球化的更进一步的发展。所以半球化的意思就是一个是由中国所领导的，一个是由美国所领导的，就是把原本的这个全球化它把它切两半。这样子的话，那当然这个对于全球的这个资源的最佳配置，这个是有很大的影响的。如果说你原本我们大家都可以用啊最好的方式来生产，因为我们有最好的这个资源配置，那可是现在不见得了。现在就是说我可能很多东西从美国买不到了，那美国要把东西销到中国来，那中国也不让了。那这样子的话，那当然对于这个整体来讲，各个大的这个厂商企业来说，他们都会产生非常严重的影响。那这个东西，那当然那就是大家看着办嘛。这个就主要是因为这个地缘政治的这种因素所导致的这个结果，结果呢，这个大家啊一起要来共同承担。来请教舰长。可能许多看过我的节目的，或者是看过我写的文章的，就会发现我常常在看中国的论文哦。现在中国论文不是只有小舰长在看 ，CIA 也在看，很多人在看啊。包含的纽约时报他们也都在看，那你说看这个论文有什么样的道理啊？我们要提醒大家，大家都说哎呀星链好棒啊，就是未来要部署到台湾如何如何的，可是在那个中国知网里面的论文已经出现了如何反制星链，而且他们已经做完了一个理论认证了，也就是说接下来他们就要开始实际上进行实验了。第二个，我们刚刚讲到北斗卫星啊，那北斗卫星之前强调说他们已经可以对于超过80%以上的全球各区域进行简讯啊。一开始我觉得很奇怪啊，为什么那个华为的手机要这么强调它可以做跟北斗的卫星做简讯呢？那是因为我们在台湾不了解，因为我们台湾的那个4G 5G 的覆盖网很大，可是我们有想到吗？中国有可可西里无人区啊，有罗布泊无人区啊，还有羌塘无人区啊，它100公里之内没有一个基地台，那怎么解决联络的问题呢？就要使用华为手机那个连接北斗卫星，这是人家解决事情的方法啊。我们台湾有太多的人啊，不了解解放军到底在干嘛，然后还在用啊上个世纪的思维来做这个世纪的判断啊。这个世纪啊，已经过了快要过四分之一了。我们这样讲啊。我们来看解放军它的卫星科技已经进步到什么样的状况了？这个是那个在2021年我们看到所谓的珠海航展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一个卫星到底做什么呢？它这旁边有机械手背，它中间有注油，就是有一个好像加注燃料的地方。答对了，他就是这样做。他这两个手背就是把卫星抓进来，抓进来之后呢，他要加注燃料。